吴淑珍今天出庭，在庭上发火了，她说只剩50万可以用了，到底怎么回事呢？我们立刻把时间交给邱韵如。韵如，好，吴淑珍首度来到高院来开庭，庭讯经过2个小时的这个庭讯之后呢，是在刚刚已经结束了。不过你可以看到吴淑珍在离开高院的时候呢，这个心情似乎是不太好。不过在上车之前呢，有许多加油这个支持者的加油声，让她心情有比较好一些了。那么吴淑珍之于呢，这个心情会比较不好的原因呢，是因为她在庭上呢是突然向庭长啊来大肆抱怨特侦组来查扣扁家上亿财产的部分哦。那吴淑珍呢是说呢，特侦组对外来宣称扁家呢是还有5000多万可以使用。那吴淑珍是驳斥检察官的说法，他说他目前呢可用的这个资产呢现金只有50多万，只不过呢一个月的医药费他就要花掉20万了，也因此呢他手边的50多万只够他活2个月。那么他更向这个审判长来抱怨说，那干脆叫他去跳楼自杀算了。那么其实呢，这个吴淑珍呢也抱怨说，这个查扣财产呢都没有通知当事人，是这个陈志忠在上个月要买2手车的时候才知道这个钱呢是已经被冻结了。那么只不过呢，他有一些土地啊、房子都被冻结了，不过税都还是要缴。那吴淑珍也有抱怨说，如果不缴税呢，国税局就会罚。不过他要拿什么去缴呢？所以因此呢，他也抱怨说，那干脆叫他去抢银行算了。那么整整15分钟的时间，吴淑珍呢都在庭上抱怨了。不过呢，对此呢，特侦组的检察官是没有多做表示哦。那么吴淑珍呢在庭上抱怨了将近有15分钟，也因此呢，他在离开高院的时候呢，心情似乎是不太好哦。那么以上呢是在高院为您掌握的最新情形，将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谢谢韵如连线报道哦。关于这个账户被冻结了，吴淑珍今天抱怨说，他只剩下2个月可活。